耳鸣都肾虚的人耳鸣，病人常常跟我说我耳朵鸣，我就山茱萸加个3钱，好，3钱5钱，我这个效果很好。这个山茱萸呢是滋阴助阳，好，滋阴助阳的药，养血摄精的药，专门治疗阳痿遗精，好，也是适合长期服用的药。这个好，平常的血弱体痛，好，身体虚弱的时候，我们通常可以加山茱萸，好，滋补的药，好，你用单味的山茱萸也可以，一味药，因为它什么毛病都没有嘛，好，单味的也可以，好。留下感恩，看置顶评论，加我无偿领取你海下绝版影片和中医养生配方。